04，Hello， 大家午安，我是俊松，欢迎来收听后房产 That's Property。哇，你们有看到啦，外面的雨真的是下到很大很大那种啊，我外面也没有办法讲话，所以呢，我外面先拍整个外景呢，我速速进来给你们讲这一边的详情哈。也没有办法啦，今天呢我在里面讲，我怕人家在外面讲雨声太大了哈。今天为什么我要冒着这个雨呢？就是来拍这一间，因为这一间我相信啦，我再不要冒雨来拍啦，应该就卖掉了。这个是一个很好的单位哈。今天呢，我来到哪里给你介绍这个屋子？今天我给你介绍这一间呢，是在 Sutra Pulai 这一边呢，给你介绍的是一个双层的一个 cluster house，32乘以65。目前我在屋子的里面啦，但是呢这边我先跟你讲它这边的 location 等等，然后我再把镜头转去前面，我们再来拍里面啦哈。因为外面真的有点潮，所以呢刚刚我是速拍完呢，我再拍里面哈，所以呢我把镜头转去前面，我们一起进去里面看吧。OK， 首先呢，你可以看到这个门啊，我先把门打开了哈，让你们感受一下雨的气息哈。这个屋子呢是32乘以65，然后呢它是一个双层的一个田字屋 cluster house 所以呢这个屋子有什么看点？第一个呢，它是 Sutra Pulai， 它位于五福城这一边，是算是一个蛮 hot、蛮销售量蛮高的一个地方哈。可以讲呢，我再不要冒雨来拍啦，你们就看不到这个 video 了，就已经卖掉了。它是可以热门到这个地步哦。首先你看到这个屋子呢，它是全装修、全家私，就是这样卖给你。但是呢，它会拿走一些个人用品罢了哈。然后你看到这个整个屋子呢，它的情况真的是很美美到嘞没有办法，因为大雨来我们约好约好我的partner，我们也不要浪费大家的时间，我也是可以来拍啦。但是呢，这一间真的它的卖点真的是很好，整间屋子呈现出来的感觉呢非常好，我相信真的是。如果有兴趣的你们肯定要快点跟我约个时间来看看不然的话啦，这间真的会很快就卖掉了的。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屋子呢，它是4房5侧，然后呢，它是属于一个strata title的一个屋子，一个双层田字屋。你可以看到这边楼下呢，这是它的一个客房，楼下呢一间客房，客房里面有自己的厕所，然后呢有自己的一个天井，然后它外面呢外面有一个公厕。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客厅了哈。这个客厅呢衔接到呢就是饭厅，饭厅呢衔接到后面的厨房。哇，这整间屋子啦，我告诉你，真的，它给我们的感觉真的很有家的感觉。我们讲的很有家的感觉。这边的壁砖呢都是3道完的啦，你们可以看得到。然后呢，这是后面的一个公厕。公厕这边呢，里面它的洗手盆，它移来外面我觉得是很不错啦，有隐私权哦，里面挂内裤内衣，你的客人来洗手看不到了OK， 然后呢，这边旁边呢，这个kitchen area 这是额外 extend 出来的，32乘以65，旁边的额外多4尺地，它这个4尺是 extend 出去的，所以呢，你可以看它的瓷砖呢是不同的，然后呢，它的这些 table 都上下抽风机抽油烟机全部都做好给你的我相信这个视频你们看到了，应该是我第一支上了之前的伙伴呢都是因为下雨没有过来，然后呢，这边我打开喂。这是旁边的4尺地，当然有一点小空地啦，可以种东西。然后后面的话呢，它有一个小空间，我给你看。它这边呢也是可以放东西的啦。我先把门关上哇，最近这个雨下到有点突然只是也好了，太热了。OK， 所以呢，这个是它的后面的厨房的一个 condition 这一边呢，你可以看到，虽然上面呢有点污渍的感觉，像有漏过水但是呢，屋主回来做过了他回来已经有花2-3天的时间呢，来做过整间屋子了，所以呢，这间你不用担心 ，condition 真的是非常的良好，而且呢，左右邻居我帮你看过了，都是华人，这一区基本上呢是华人居多的一个地方。然后这里呢，我们一起上来看看这个本来呢是铁的，但是呢它做成白钢的扶手，然后呢它的玻璃，这个玻璃的话我就不确定是不是钢化玻璃了只是呢是很厚的玻璃啦，我的手指差不多的一个宽度然后上来的话呢，你可以看得到啦，它的楼梯呢是非常宽一下的。然后楼上的话呢是3间房跟3间侧，每间房间呢都有自己的一个厕所。这屋子第一，它的方向很美，坐西南向东北，不会中西照，所以呢这个屋子它的方向是非常美的，是面向东北的一个方向，东北的方向。我们一上来楼上呢，
就有3间房间，小房、中房、大房，我们先一个一个房开始看起哈。然后呢，这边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小房，这个小房它呈现出一个比较四方的格局，但是呢，虽然这一边是 strata title， 但是呢，这边是 allow 做 extension 的，这边 allow 做 extension 的，我们可以看一下隔壁，隔壁呢，它有把它拉出来，这边不懂看得清看不清啊，它有把它拉出来，但是它拉出来了过后，它这个空间可能来做成晒衣的地方还是什么当然你这边你要拉出去的话可以吗？是可以的没问题啊。你拉出去的话呢，你这整间的房间就会更大间哦。但是呢，这个房间因为它是属于一个长方形，所以呢，它这边放一个单人的床是 OK 啦，双人床可能有点小勉强然后这里的话呢，有自己的一个厕所，你们可以看一下。厕所呢，它的壁砖都是上到完的瓷砖都上到完的，下面的瓷砖也是非常耐看耐洗的。OK， 所以空间感依然是足够的没有问题的。然后基本上每间房间都有 aircon， 所以它这整间屋子呢，它会拿走它私人用品罢了。这些你们看到什么就是什么然后这边呢是它的中房，中房这一边呢就是中规中矩一个属于一个正方形的一个 shape，很 formal 的一个正方形，所以呢这边很好给你去摆设等等，绝对不是很大的问题啦。然后呢这边外面呢，它这里的采光等等都是 OK 的。这边的下面就是刚刚我们的客房下面的那个天井那边，然后这里的话也是有自己的一个厕所了，我们来看一下厕所的话就是足够冲凉、蹲马桶跟洗手是没有问题的，OK 的瓷砖呢也是跟刚刚的房间一样是上到完的 ，OK， 所以呢这边也是给你们讲完了，这边我们去到主人房，你可以看一下这边它上面呢其实是蛮不错的。这边呢都是屋主做过了这个我有问过屋主真的做过了只是呢他没有去额外去油漆罢了的整间的漏水等等全部都做好了的，不用担心我们现在也是在一个雨很大的时候来拍应该有的情况都应该会出来吧。然后呢，这是它的主人房的一个情况，你可以看得到啦整个空间感是很大一下的如同在视频中你们看得到的。然后呢，它的壁橱等等都是做好了的。都是在我们的进来的右手边当然这些酒他会拿走了所以呢这些壁橱我觉得是不错它做到它的位置很恰当，而且呢这个梳妆台我觉得也是很好啦。所以呢这一边很明显就是给你睡觉摆沙发等等的地方都 OK 没有问题然后呢这边就有窗采光透风等等绝对不是很大的问题现在还下着大雨了哇，我全身都淋湿湿OK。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主人房的厕所。主人房的厕所呢，就是 original，它没有改过，它完全没有改过所以它的空间感呢依然是很大一下的啦这边呢都可以拍给你们看看这一间要快点拍不然再迟拍就真的是拍没有了。OK， 所以呢这边基本的详情都给你们看完了，我来给你们梳理全部的详情。OK， 这一边相信整个屋子你们看完了哇，这边我的眼睛都湿OK， 这里呢，我给你梳理全部的详情。今天呢，我来到哪里？给你介绍这边的屋子。这边的屋子呢是在五福城这边是 Trapulai， 给你介绍一个双层的田字屋，32乘以65，然后呢是4房5个厕所。它这边呢是有24小时保安卫力，保安卫力呢很森严，每个月大概是200多块左右的费用。然后呢，它是 strata title， 但是allow 做 extension 的，但是保险起见，你 before 做 extension， 你给 management 看会比较好啦方向呢是面向东北做西南，向东北的一个很好的方向。左右邻居呢都是华人，几乎这边的街坊的邻居呢都是华人为主啦，因为毕竟这边是旺区啦然后这个屋子是要卖你多少钱？这个屋子我们先讲它的估价，它的估价呢是可以拿到 1.15 个 million。他要卖多少呢？他卖 1.08 个 million， 价钱不啱，我帮你谈到啱如果你喜欢的话OK， 所以呢，这个屋子是不可以做markup的，不可以做markup loan的，因为呢，屋主是佛人呢，所以呢，他这边不 allow 去做这个markup loan的咯。所以呢，这个屋子你要拿更多的详情，你可以跟我拿，还是呢，想线下有一个时间，我们速来看这个屋子，这屋子要快真的要快所以无论呢在新山找着买卖租的，你都可以与我取得联系。我是俊松，一个认真为你介绍屋子的男人。所以今天的分享视频到这边，谢谢你们观看，我们下次见，拜拜。